价更高。若为自由故，两者皆可抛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只要能生死相许。2001玩的爱情游戏真是有趣，把马蹄叫凯子的招数一个比一个高明，所以穿上功夫更是炉火纯青。你有没有把我放在心上？有有，我还把你放在我床上。既然你爱我，就要给我干妹妹。哥哥明天带你去摇头。为何爱情像毒品，每个人都上瘾？争吵伦理是不是爱情混在一起，结果等于你所看到的。女孩子还没结婚就生小孩子，今天睡在一起，隔天就装作不认识的样子。可是有时候觉得其实也还好，至少满足彼此最原始的需要。而没有新闻报道的为情所困，杀人叫做情杀，为爱想不开我了断叫做自杀。会有这种行为实在有够偏差，你自己不想活何苦伤心老妈妈。爱情面包还是分手吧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春娇志明配，黑白配，我配。有人认为死缠烂打就能在一起一辈子，可是对方只想干15分钟一下子。不要当爱情白痴，这是两人世界的基本公式，见好就拆。留下的回忆更美丽，是不是？灰姑娘的故事现在已经不流行，所以别太纯情，不要再骗自己。就算你有另一半，还是想要有一夜情。天涯何处无芳草，如果你是鲜花插在牛粪上买草，但是偏偏就有那么多矿男愿你泡。他对我不起，我和你没完没了。拜托，一定不是都说男人没有一个可以依靠，但是小镇回答还是年轻女孩比较屌，就是一对狗男女，所以和在一起搞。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老少配，考验爱情对观众水亮的眼睛也在考验。弟弟比小镇，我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弟弟小镇配，黑白配，我配。好啦好啦，何必挑剔，你就将就一点。生活中本来就会有存在的缺点，衣服我有好几柜，穿来穿去还不那几件。宝贝，最后我还不是回归到你身边，你说见不见？如果你不幸失恋，那也没有关系，反正你有 X4 陪你去看流星雨。总之现代人创造出来这个新时代伟大现代爱情，加上一大堆情歌、爱情文艺、偶像日剧，人们着迷，天真幻想流星花园多么轰烈美丽，但亲身体验后又承受不了真实爱情的打击。啊，又是一个失眠的夜里，夜深人静，有人翻来覆去，一种酸酸甜甜的 feeling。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春娇志明配，黑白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男生女生配，黑白配，弟弟小镇配，黑白配。